43岁名模洪小磊2016年7月和王世军签字离婚，结束10年婚姻。归单后的他感情动向备受关注。昨天9日，洪小磊在脸书上晒出和一名中年大叔在水中亲密依偎的照片，洪小磊填喊好朋友，并献上好几个爱心图案，两人关系引发揣测。近期飞往巴厘岛度假的洪小磊，昨天在脸书上晒出多张和一名中年男子的亲密照。第一张就是洪小磊在水中穿着泳衣裸肩，而男子从背后环抱他的照片。洪小磊露出灿烂微笑，两人看来就像热恋中的情侣。而下一张则是两人并肩坐着喝椰子汁，洪小磊还拿着一个爱心形状的椰壳，并在照片上写下 love。虽然洪小磊在贴文中写到好朋友，不过两人关系似乎非比寻常，引起热议。有网友表示好可惜，交个大叔太浪费了，也有人说是男朋友才对吧？恭喜，祝福他找到新对象。